苗施打率台湾不到2%，全世界排名倒数。南投县政府拼自救，想动用2000万预备金跟上海复兴买30万剂 BNT 疫苗。一年多了还在拖，要拖到什么时候才把疫苗给我们地方来打？根本买不到足够疫苗的蔡政府，要不要让地方自己买疫苗？整体的一个进来的程序相当的复杂，疫苗的战略是由中央指挥疫情指挥中心来负责。不用大陆疫苗，甚至不肯跟上海代理商买德国疫苗，蔡政府顾自己的面子问题，但百姓得面临生存问题。你挡地方买疫苗，难道是挡百姓活下去的权利？那根本就是民进党挡住了大家的生机，挡住了大家的活路，就连选择权都不给。你好歹进口了，好歹买了，来让人民选择要不要打，连让人民选择的权利都没。指挥中心宣布，6月底将有200万剂疫苗进口来台，8月底1000万剂疫苗就到位，但这1000万剂疫苗却是包含根本没通过3期人体试验的国产疫苗。要有本土疫苗，就表示什么？表示美国没有要给我们疫苗吗？我有解读错误吗？还有3个月，你认为病毒什么时候不会威胁到每一个人的生命呢？怎么可能还这样子？好像老神在伯爷待机，病毒不会找上总统，病毒不会找上部长啊！可是我们每一个老百姓每天的生活都被威胁。为了面子，蔡政府死活不肯要大陆疫苗，让百姓失去自由选择权利不说，如今想靠自己活命，政府还要阻挡你，人命关天却比不上执政党意识形态优先。记者新闻，向李逸璇台北报道。